香剧收视高，剧中演员人气也跟着翻涨了。来看饰演人气英雄角色的佑胜哦，他的好形象让他现在受到厂商青睐，翻红之后就接下了十几支广告代言。日前替新代言广告拍摄的时候，还大秀他的胸肌和事业线，进账上百万。出席代言活动和女模互动亲密，还大露胸肌和事业线。现在偶像剧收视高，扮演人气英雄的佑胜幸运也跟着翻红，代言接不完。佑胜代言活动目前已经有便利商店、饮料、通路等十多家厂商找上门，跟两年前代言比较只拿五万，现在代言休闲鞋款行情已经直逼上百万。价码都是经纪人代言的，那现在确切的数字其实好像应该是有，但可能经纪人比较清楚。是吗？哇哦！为代言的休闲鞋拍摄行路，露胸肌也露点，其实已经不是第一次。之前就上节目大露胸肌，展现好身材，连主持人小 S 也想摸一把。因为演出偶像剧人气翻红，七位数的代言一个接一个。日前更传出他将取代影帝阮经天接下国防部的偶像剧，佑胜不否认，只能说偶像剧效应真的能让人一夕爆红。中天新闻吴雅晴综合报道。